这张地图啊，名字叫做付小贵，讨工资嘛，对不对？这里啊写着先感谢下载地图付小贵讨工资啊，这是他们的地方规则，开和平，调为和平，开永昼，永昼就是永夜，永日啊。来，我来调一下，不许破坏任何方块，然后除市长付小贵有投稿权啊，这都没有什么用。那我们这里，我喜欢这个啊，强迫症专用木牌，这个漂亮。看完了跳下去，哇，这个水，哦，啊没有摔到，我以为我会摔到呢。你看它这个做的啊，用这种半砖，所以呢它就能凸显出来一些。这里写的剧情，你是付小贵，工作室市长，你在一家老板公司上班，但是他从来不给你发工资。看完剧情后出去啊，注意智商高于290的人可以玩。像我这个智商啊，我连看都不用看我就知道他在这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自己体验的时候我看到了。好，那我们啊话不多说，我们就来开一下这个门，然后取一下这边的东西。先看一下剧情吧。听说老板办公室的路很难走，有很多岔路，有很多机关。不过还好，我早就在派出市员去侦查了，只要拿到信物就可以。记得我把3D 的信物放在保险箱了，但保险箱放在哪里我忘了。保险箱呢就是这里，所以呢我们就来这里打开吧。这里是3D 的信物，还有没有其他东西？好，没有了。那我们出发吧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开始付小贵讨工资，正式开坑。现在在来老板的路上，一路都很坑，哈哈，愚蠢的人们，想来我的办公室可没那么容易。我先来试试你的跑酷技术。这个跑酷没难度，真的没难度。这种跑酷就能难得倒我吗？你想多了。老板，想不到你还真过来了，但这次看你怎么办。啊，是这样的，那太简单了。看到没？底下一个大坑，我决定，过来了，对吧？3D 的信物，找到钟表后将其放到，先把这个放进来吧。3D 的提示啊，找到钟表后将其左边的物品栏框上，并点击2下。这个画上应该是没有东西的吧？那应该是没有。那好，这里有个宝箱。就在这里拿一下时光的信物，还有这个钟表。钟表说它放在左边这个物品栏，转2下门就开了。哇，好神奇啊！什么？这你都过来了？不过接下来的可没那么简单了。哇！上去！这个超变态的。你说我这个一个人啊，这过了好长时间，这个该怎么过呀？这个。这个啊，就这种时候，基本都是派上重大用处的时候。我一般呢都会采用一种神奇的方法，就是瞬移。你们可能都看不见我刚刚干了什么，但是呢，我用了一种神奇的法术。你就在这里面呢输入菊之很帅，它自动就给你瞬移上来了，你就可以到你任何想到的地方，对不对？老板说这都拦不住你，你是不是开挂了？呵呵。你知道一个东西叫做充钱吗？连环屋啊，想办法出去吧，严谨撸画。哇，我好像知道了这个作者的恶意啊。我先set word spawn 一下 ，spawn point。好，就先这样，这样的话我死了的话就不会。这一下子，这太坑了，我差点就挂了。对不起作者，对不起作者，我真的不是故意撸掉的。哦，差点又要死了。这边应该是每一层都会有一个，但是我不知道它在具体某个位置它会有那个宝箱啊。哇，差点就摔下去了，我有点难啊。我先从这边看一下吧，那边哪里有个宝箱？这里有一个凸起的大房子，我感觉呢应该是在这边。来这边看，真的是。好，这里有一个红石啊，我们得到了红石。这里呢是这个大门。它写着，这里红石断开了，那我们连接上就可以开了。连环屋2，到这里呢，我这个游戏就没有玩过了，所以就先给大家这样，用我这个神一样的290以上的智商来给大家来游玩一下吧。
它上面有个宝箱，哎，如果我上去，他说那里没有，我跟他玩命。哦，这个好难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还是要发挥一种神奇的东西，叫做老菊，很帅。来，你们听到那个声音了吗？就是这样，这里就拿到了这个拉杆，哎，对，就是你只要输入老菊很帅呢，它就能把你传送到任何一个位置你想去的，对不对？以后你们玩游戏的时候都可以这么输。咦，怎么都没有什么玩意儿？重新读一下啊，连环巫三。咦，这里怎么什么都没有？要怎么出去啊？谁说什么都没有了？放入时光的谢物获得提示。我就先按作者来说吧。这里不知你在连环巫二拉拉杆的时候是否注意四周还有一个拉杆，拉一下它，等一下就行了。哦，什么鬼？连环巫二，那我这个是连环巫三啊！哇，这个一环接一环的。还有一个拉杆，那它在哪里呢？它应该是隐藏在某个位置。哎，这底下有个宝箱。哦，拿到了，这里有个梯子。哦，我说我刚刚怎么上不去呢？我说老菊这么帅，他怎么可能上不去呢？是不是？原来问题都出在这里啊！懂了懂了。在哪里呢？是不是还在那上面啊？在那上面我就不活了。我来撸一下吧。我就不用老菊很帅了，是不是？老菊这么帅，但是他也是要忙工作的，他不能一直在这里帅下去。来，我们上来看一下，这上面是我是没有看到拉杆了。它确定是在连环巫二吗？我这是连环巫二还是连环巫三啊？我来看一下，这里是连环巫三，那我们这个呢就是连环巫二。再看一下它那个提示，这里写的不知你在连环巫二区拉杆时是否注意四周还有一个拉杆。这个我还真没有注意得到啊，这是一个问题，它隐藏在了神奇的角落里面。那它这个怎么好变态呀？现在呢，我们又要用到了一个新的指令啊，就是你有的时候你控制不住自己的时候呢，你需要拆掉一些方块，所以你就要用到这个指令。这个指令的名称呢，叫做菊之很帅，你们也可以叫他 Tommy 很帅，不管你们怎么叫呢，他都是对的，他没有错误啊。哎，我好像懂了，是不是？好像不是哎。这个老菊很帅呢，和这个菊之很帅，他俩配在一起，那就是一个必杀技。哎，我觉得这样就可以破关了，是不是？我看看啊，这个外面那层，我给大家来研究一下吧，它这个原理是什么？它这个原理呢，我好像找不到它有任何原理啊。我来看一下啊，在这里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。哇，你在逗我吗？你来到了这里，你正常人会低头往下看吗？来拉一下啊，这边的门就激活了，我们就算是过来了。这个太变态了啊！这两个指令呢，你们一定要记好了，一个叫做，来，我给你们打一下吧，菊之很帅，老菊很帅。还有一个必杀技呢，我等一下再给你们演示。哎，这里有个大龙龙的信物，大龙龙，难道是龙姓的人？老板，纳尼？你居然过来了！不过接下来的迷宫呢，可不那么简单了。放入大龙龙的信物啊，取得提示。其实呢，我跟你说，我根本就不需要啊。迷宫共有2个假出口，最靠近起点呢是真出口。哇，这个，哎，算了，就给它放上吧。来吧，我们进迷宫。2个出口，那我们他说靠近起点的，那我们就顺着起点这边的走。也就是说，你越是离起点近，它其实越是一个出口。可能你绕2圈呢，它就能过了。这么简单吗？不是，还说我有了 bug，还说它这个就是一个坑人的。哎，我这是个真的啊！我这里是真的一个出口，
哇，这么神奇，我一次就过来了。我本来还想开双灶来看一眼呢，太神奇了。放入语发的信物，什么语发的信物？我有拿到吗？还是说你要走别的出口你才能看得到啊？那我们呢，刚才也是输入了那个老菊很帅，所以呢，这里呢我就直接飞过去给大家看一下吧。其实你走的是假出口啊，那这个不是，这边也是一个假出口吗？那这边都是假出口啊那个东西呢，它应该是在某个位置。那我们先不管了，我们就直接飞上去吧，节省一下时间。刚刚他说的是什么我也忘记了啊。老板，来一段超长跑酷，哇，这个我就直接用创造给大家跑吧。像我这种跑酷大神呢，完全不用担心呢。虽然如果我用生存呢，我也不用怕，但是呢，我用创造是给大家更保险一点，对不对？用创造呢，我就死了就不用担心啊回去的问题。算了吧，这个道路太长了，我就不要给大家浪费时间了。你们想体验呢，你们可以自己下载这个付小贵啊。其实你不该上来的。啥？什么鬼？那难道说羽凡信物后面的东西是真正的吗？是很有用的吗？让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里写着其实梯子后面有条暗道。What the fuck? Holy someone！ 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这个，你是不是觉得这条路有问题？没事，你要相信羽发的话。我连羽发的信物在哪我都不知道。虽然这条路真的很长，没事儿，那一条路已经是条假路了，我已经不在乎了。为了工资你要走下去，嘿，我就不走那条路，这边还有一条路，我走这边。你来干嘛？作者，行，咱们秋后算账，你给我等着啊，咱俩秋后算账。等再让我看到你的地图啊，哎，你就给我等着。我绝对不会炸图的，我不是那种人，我就炸这张地图就行了。加油，快到了。我觉得这是个坑，如果它这是个坑，那作者我们就现在算账了啊，我就不秋后了。这里怎样？语发没有拼，什么鬼啊？你在逗我吗？你在这儿跟我磨叽半天，让我以为这是个假的，实际上它并不是。屋子里藏了3个按钮啊，下一关要用到，同时还有一个最后一个信物，全部找到才可以进行下一关。那我来看一看啊，3个按钮，那这底下有个宝箱，我看到了。哎呀，一不小心又给毁了，这是个2号按钮啊。这里呢，我就输入那个菊池很帅，你们就可以开了啊。然而这里什么都没有。作者用这个字体啊，其实已经暴露了他自己是个基佬的事实。这个作者很变态呀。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是1号按钮，那3号按钮呢？这里看似什么都没有，其实，让我来看一下这种狭角的地方，一般这种狭角的地方都会隐藏东西的。我藏东西呢，一般都会藏在那种狭角的地方。找齐物品后进入下一关，但是哎，这里是那个，然而这里什么都没有，那这怎么办呢？因为到了我们用这个菊之很帅的时候，当菊之长得这么帅，他又没有办法行使自己特权的时候，他就只能用这种方法了。丧尸围城的信物，哇，这什么鬼？这里的信物好多呀，我感觉这张地图我一期做不完。那行吧，那我们本期地图呢就到此结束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继续关注我，我会再过一段时间发出这个地图的下期。那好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